哎呀，蒲同学今天用这个电饼铛烤牛肉片了是吧？羊肉片。有的朋友说，你们租的房子应该是提供这个锅碗瓢盆了呀，你们咋啥都带，那连碗都带来了？是的，我们真的是啥都带过来了。小白锅也带来了。小白锅是必带的，蒲同学的最爱。今天呢，蒲同学心心念念的油面筋塞那个啥洗菜猪肉。到这边第一天就叫我买啊！蒲同学是超喜欢。你看，我们也把这个电饼铛也带来了。像他们这个出租的也算是民宿嘛，他们油盐酱醋可齐全了。但我们还是想用自己的，你看，包括这个洗洁精啊、去油王啊，都是自己从家里背过来的啊。你看，包括这个剪刀，2把剪刀也是自己的啊。这种那个粘钩啊，人家本来就是粘着的啊，我们没有给他去弄。不要有的朋友一看啊，你们真的是你们这种租客把人家墙上粘坏了啊，不存在，我们只是利用一下，它本来就有的。现在做视频什么都要讲清楚。你看我们的这个蒸蛋的啊，蒸蛋羹的，还有电压力锅，这个微波炉是房东的，我们把他的油盐酱醋啊啥的全部放到他柜子里了，这样的话呢，外面也就干净了。这蒲同学买的蛋。现在鸡蛋不用进冰箱了是吧？对，韭菜炒绿豆芽。啊，我们单位一直烧这种菜的。对呀，这个菜好啊。是吧？好在哪里呀？好了，它搭配它说好，有科学依据的。有。所以我也烧。这个菜就是难点在哪里呢？还有难点，就是难点、重点、要点。就是你不好买，你这个豆芽买一点点买不行，买一大把嘛也吃不了。哎，这样。蒲同学，既然你那么喜欢吃，我来给你发豆芽，那很简单的。那行，就是拿一个什么可乐瓶啊什么的。那么现在超市里面有的买的，买小包装的。它这个装在盒子里就少一点，价钱贵一点就。反正你买的多也吃不了，扔掉还是少一点。来看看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中华小当家，来看一下。哎呀，自家把这头剃脱了。我把家里面那个电剃刀也带来了，洗澡之前把头剃了剃。理发店托尼老师挣不到你1分钱了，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。还有的朋友说，哎呦，怎么没看见毛同学？你们毛同学没带来吗？带来了，还没来得及拍他。把他的窝都带来了啊。我们带的东西可齐全了。然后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毛同学的东西，他的电吹风。虽然这个民宿里面也有电吹风啊，有2个，我们也不用了。别人的东西就尽量让他们干净的保持着，我们不用。这个里面是毛同学的衣服啊，洗澡的毛巾啊，他的梳子，他的头花等等等，还有他剪脚指甲的这个指甲钳。哎呀，说话间，蒲同学已经把菜端上来了。这是我们的水果盘，这个是昨天买的花。有一个朋友说得好，说你们坐在这个地方，一边看大海，一边吃饭啊，吃着都有了海鲜的味道。烤羊肉，哇，热气腾腾的。我没出息的啊，那第一时间把这个买好了。那这个对，烤羊肉也正好，蘸一蘸，哎呀，完美吧？好，吃吧。好，我们的饭菜来个大合影。糙米饭、油面筋塞肉、韭菜豆芽、番茄炒蛋、烤羊肉片。下午出去溜一溜，到海边去。今天是没有太阳，阴天，但是天空还是很蓝，云还是很白，没有风。我跟你们说，到了北方来才知道啊，其实北方人啊，他们一点都不抗冻，没用，他们可没用啦。现在就是我周边的这个威海朋友，都是在关心一件事情，那就是啥时候供暖。就是每年啊国庆以后，到他们的供暖是11月中旬嘛，到11月中旬这一段时间，他们可难受了。他们早就一个个的全副武装了，感觉他们已经把最冬天的衣服都穿在身上了，真的。这么一比较，绝对就是咱们南方人抗冻。咱们好歹是从没有供暖的地方来的啊，这么多年过冬就靠一个字扛。我们到这边的第一天晚上去吃饭，
我们把那个背心一脱，里面就露出的是短袖后怕后啊！我跟你说啊，这个店铺里的这个服务员还有那个食客，全都向我们投来了这个惊讶并且钦佩的目光。还有两个外地人，不知深浅，不知冷暖。很快第二天我们就入乡随俗，把这些都穿上了。给你们看一下海边啊，三三两两的人在跳舞。那个地方是我以前的根据地，现在被一些这个大哥们占据了。朋友们，刚才那个是不是属于典型的这个吃着碗里的还看着锅里的，搂着手里的还看着别人身边坐着的？我到海边了啊，他们在跑步呢。现在是退潮了，每天下午的时候就退潮，看上去蛮专业的哦。最近啊，就老有朋友跑直播间来问我，胡笑笑，这个冬天嘛，人家往南面跑，你咋往北面跑？你咋想的？要采访我？啊，其实我之前在视频里有说过啊，就是青菜萝卜个人所爱嘛。我曾经在2015、16、17连续3年最冷的时候跑了那个哈尔滨。你们看我那个这个头像上啊，那就是我脱的光光的啊，没有全光啊，这个在雪地里练瑜伽。啊，就是很矛盾的啊，怕冷，但是呢又非常喜欢他们北方的冷。北方的冷跟我们南方的冷不一样的。就讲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啊，身边很多北方的朋友跑到我们南方来，不管是什么江苏啊还是上海啊，跑过来，冬天他们都说受不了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如果有，那就对了。而我们呢，南方的朋友跑到北方去，还可以，说好的这个冰天雪地，说好的严寒，不过如此，就是一边享受着北方屋子里的这个暖气，一边呢又享受着他们的银装素裹，白雪皑皑。我觉得哎呀特别的美，这呢是最主要的一点。还有一点，也是根据我们家的这个情况嘛，没办法，就我们俩是喜欢到一个城市呢，就是去旅居，好好的生活，2个月、3个月啊，甚至更长时间。你看，我们把锅碗瓢盆啥的都带出来了。我们2个退休的大哥大姐啊，胸无大志，吃不起苦，然后就是想着要舒服一点。这样的话呢，就决定了我们的旅居就必须是开车自驾啊，只有自驾你才能叮叮当当拿这些东西啊。你要坐飞机、坐高铁，怎么带掉了这些东西呢？是吧？自驾的话呢，问题来了，我跟普同学2个人，只有我会开车啊。这家伙他不会开车，他没有驾照，没学过啊，他只会坐车啊。我一个女司机，然后呢，我要开车的话，从家里开到山东啊，路上走2天，我觉得呢已经是我的这个比较饱负荷了。如果再要开到什么云南了、海南了等等，那路上4、5天、7、8天的，这个的话，哎呀，既受罪也不安全啊。因为我们一个人开车嘛，所以就决定了，我们即便是自驾游，我们也游不远，就是在1000公里的范围内打转。反正这个事情呢，也没有啥标准答案。有人喜欢吃咸，有人喜欢吃辣，有人口味清淡。我们选择了冬天到山东来旅居啊，这个最终这个结果是对是错，是舒服还是受罪，我们呢一路慢慢的体验，也跟大家慢慢的汇报分享，好吧？